中国自古就是一个信仰神佛的一个国家，自然以神仙为福，而身上带仙气的人的自然也会受人喜爱，受人尊敬。其实从面相学中，我们也可以一眼看出神圣带仙气的人的特点。本期带你去了解身上带仙气的人有什么特点。身带仙家的人鼻梁都是比较高挺的，性格很要强，脾气很大，说话不给人留余地，很容易得罪他人，容易发怒，不服输的个性，爱顶撞别人，心里有事不爱表达出来，喜欢藏在心里。感情也是不顺，丈夫多数虐待，志向得不到发挥，不喜欢和过多的人交往，经常待在黑暗的屋子里。他们的爱好喜欢唱唱歌，总喜欢登高唱几句，是神通广大的神婆。真正的神仙或分灵童子转世都有如下的共同点：一生来就多灾多难，常会有邪病，身体多数都不是很好，一生会有一次或多次大难不死的经历。二，心地善良，心软，不敢杀生或不忍杀生，视金钱为无物，不拿钱财当回事。三，性格比较内向，不喜欢张扬，为人处事比较低调。四，聪明，悟性很好，特别是接受和灵界有关的事情很快。五，经常会做一些怪梦，包括上天堂、入地府，还会有一些奇怪的人教你一些奇怪的东西，但醒来还记不住。六，经常梦见神，七，偶尔会莫名其妙的头晕，很快就过去。八，对灵体有特殊的感应，特别是进到庙里的时候，身上会有不同的反应，如身上忽然感到冷热，头皮发胀、麻、紧、触电感等，身上会忽然起鸡皮疙瘩、汗毛竖起来的感觉等。如果你具备了以上几条的大部分条件，就可以确定你是神仙的分灵转世了。真正的神仙转世，除了上面的条件，还要具备下面的条件，才可以确定是真的神仙转世。一，身上有七星的标志，一般是红、黑、白色的斑点或痣一类的，组成七星图案。真正的神仙转世后都有七星护体，而分灵没有这个待遇。二，阴阳是分离的，最明显的是看手。普通人的手攥起拳头的时候，看小指这面的侧面，从手心到手背都是由红逐渐变白，没有明显的界限。而神仙转世的人，手心和手背之间的颜色会是突然的变化的，白的和红的有一个界限，手背这面白，手心这面红，直接分开，很明显的有一个界限，绝对不混，因为神仙的身体是阴阳分开的。三，天眼都是在知道的情况下开的，打坐的时候或在梦中，但很清醒的很真实感觉，一般都是神仙用手或工具在你的眼睛上弄几下，然后你就有了阴阳眼，可以看见神仙和鬼魂。四，不知觉的会知道很多天上的事情。五，有过接受任务的梦境。一，天界投胎人间的人有哪三大分类？天道往生到人间的孩子可分为三大类别。第一大类是负有使命来到人间的，担负管理人间秩序，一般是星宿级别的天道神灵下凡到人间，担任高级领导职务，或者是在思想文化方面有突出成就。第二大类是到人间来修行的，天道仍属欲界，天神在人天福报享用尽了，就需要重走轮回到人间修行，这是那些能够修仙得道的大修行者、大神通者。第三大类是普通的天神及一般工作人员，金童玉女，就是向往人间美好，动了凡心欲念跑到人间来的天界各处护法神灵，也就是各教教主、各类高级神灵身边的工作人员。因天道仍属欲界，容易动男女私情，被称之为犯花。女性天神只要犯花一次就会被打下界来，男性天神要犯5次花才被打下界，要过5道门、8座关，受尽磨难到人间，人称5花8门下界。这类人大多投生到经济条件较好的家庭，少时眉清目秀，聪明伶俐，但学习大多不好，尤其是数学和外语最差。这些人大多信命，情感复杂，婚姻结局不好。这些人最易通灵，少部分人能读到高中或考上大学，
但一般会在高3或大一出问题，出现偏执、幻觉、躁狂、抑郁等症状。一部分人甚至可能离家出走，出现意外，结局悲惨。一部分表现为神经系统疾病，从神学角度说是天界派灵体来给他们制造磨难，让其尝遍人间苦难，而不愿再留住人间，重返天界。这里一部分人因为有天道根基而能与天界、地界的灵体沟通，成为通灵者，转达天意留住人间；另一部分皈依佛门，以修来世。还有的经活佛或高能量之人灌顶，改变了信息场而转变了命运。具有特殊功能之人，也是负有使命之人，上苍给了你这个能力，就是让这些通灵之人济世救人。而有很多通灵之人运用手中特有的法力图一己之力而害人，终会遭天谴。天界来的人有着共同的特征，即前面说到的共有3大类的人，但投生到每个家庭后，环境和经历自然各不相同，受其影响，所表现出来的性格特征也就具有多样性。降生到人间后的家庭因素是非常重要的，如果祖上修德，又有很好的阴宅风水的支撑，父母及各方亲属性格和善，在不受到意外因素的冲击下，可能会健康成长，成为有用的人，而且往往是智力超常的人。所以天道的孩子并非都是有问题的孩子。从冥界角度来说，对天道孩子的影响来自2个方面，一个是天界，另外一个是地界。天界向人间派出工作人员，管理人间正常秩序，实现阴阳互动，相互促进。但如果大量的工作人员贪恋凡尘，私自离岗、脱岗，就会影响正常的管理秩序。在严重缺编的情况下，天庭就会派出使者寻找这些脱岗的人员。天界一般是每半月查一次岗，这在人间就是15年。查出了脱岗的工作人员所投生的具体位置，天界就会派出护法神灵，设法将这些工作人员召回。最主要的方法就是给这些孩子们制造磨难，让他们感觉活着没有意思，从而放弃人生，回到天界继续工作。以天道来的孩子一般都在15岁左右，也就是天庭查岗的前后出现问题。女性以近视为多，被发现的要早；男性一般外围护法为多，发现的较晚，有2到3年的时差。被天庭往回带的孩子，感觉上会有思维空白，生活没有意义，甚至会出现轻生的念头。地界的影响与天界有关，地界的神灵往往是讨好这些天道来投生的人，但因为讨好的太多，能量有高有低，本性有恶有善，会造成这些孩子性格起伏不定，年的道行，所以有一定的法力，对人干扰起来比较容易点，所以才头痛。很多人看到这里也许会问，那你身边报恩的仙家师傅为何不赶他们走呢？听到这，我呵呵笑了。其实冥界有其严格的因果法律条文，就算你身上的报恩仙家法力比酬仙高也好，报恩仙也还是要遵守天庭制定的有关仙家报酬的冥界条文，不能随意斩杀酬仙。因此报恩仙家都是很苦口婆心，绞尽脑汁地想办法引导弟子皈依佛门或道门，多看经闻法、念佛行善等等方法，来靠自己的力量加佛道力量来化解酬仙或怨亲债主的仇恨，让其离开弟子身体，赶快终个深山静处，好好修行，